黑社会怎么样？现在还搞不懂，哎，有，我已经有进步了。你觉得之前的比较，你觉得之前那个比较好吗？其实之前那个我根本还不会跳。我翻桌了。哦，对不起，你在这。新的比较简单。今天新旧妹的通告费争夺战。我只是为了面子。对，你跟大家讲一下，今天输了怎么办？输的那一方就要把你们所有的通告费给另外一边的人。绝对是今天要好好表现啊！嗯，我们今天的 PK 不得了了，好不好？今天我们有不同的 PK 战，很多关，对，一关一关来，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马上进行通告费争夺战，新旧妹双方各派出代表进行五战三胜的比赛，赢家可以并吞输家的通告费哦。第一关要比的就是。首先进行第一关智力 PK 赛，究竟老妞还新妹，谁可以抢下第一关拔得头筹？马上一块来看看。好了，智力 PK 总共五题，然后抢答。好，来第一题，请问第五季 SBL 的总冠军男队？江江，台皮，是不是台皮呢？我们很低调的，可是强强关于篮球的一些问题，哎，台皮是最好的，因为有你，他懂这个门道。谢谢，还有啊，我们低调，大家都是最强的，好不好？好，一比零，新妹一比零，请问儿歌《我家门前有小河》中唱到山坡上的野花是什么颜色？米奇先，什么颜色？野花，红叶朵。旁边有二一，绿色。我家门前有小河，旁边有山坡。答错了。你刚刚有唱出来啊？冰冰，什么颜色？野花，红丝红。红色。好，不够。报告什么？红色，对还是错？二比零，通告费。通告费。新妹赚比较多。好。第三题是：2008年的奥运将在哪一天正式开始？哪一天？哪一天哦 ？Ben Wallace。奥运不知道，翻脸。8月28。暑假都快过完了，等一下，还没。对，还是错。错。点。8月8号。哇。8月8号，对还是错呢？8月8号。2008年8月8号，这一题呢，你们一定要回答，但不一定可以认同啊。什么意思？第四题，影视双栖人气居高不下的当红艺人陈建州，他的生日是几月几号？糟了！糖果不知道。不能看。5月2号，是这样吗？五月二号，是吗？是吗？答错了，我想要5月1号生了，劳动节。好，答对了。他真的吓到。好，2比2，现在2比2，最后关键题。好，塔口和蚊子。都是出自陈老师的工作室，但谁比较聪明就要看现在了。该是撕破脸的时候了。好，请问惨遭滑铁卢是来自于哪一个历史名人的典故呢？滑铁卢之一啊。今天的气球很厚。快。阿狗。是谁？拿破仑。啊？
对还是错呢？你知道吗？刚刚猜吧，应该猜。可是你输了，关键的一题是你错的。老输哥输给他哭。不是，曾老师教不好。可是不是你个人输的问题。气球有问题啊！你全队都输了。有点怕。最后关键的怎么办？我那个今天四级都给他们。你很想哭是？他哭了。就好，又不是不止这一关。对，人生就是要积极。蚊子怪不要哭啊，要怪就怪工作人员找的什么烂气球嘛，害得你一失手成千古恨，下一关把它赢回来就好。好，第二关要看一下，你已经贴一个新的上去了，一比零领先。哇，舞蹈 PK 赛。今天这个比赛哦，我们导播就是裁判，最后公布的时候以导播的为准，导播是评审。对，之前可能没有对导播很有礼貌的，今天可能会占一点吃亏的分数。你今天带来什么表演？带来的是日本也可以非常吓到你哦，导播。超烂的。好，来先看他的。要命输了红石鬼，因此影响战局吗？下节各回来新旧妹的战争。糟了，刚刚掉地上这被我们看出来的，故意的吗？对，这样比较有气魄。打哭了，葡萄。还自己打哭了。你刚刚那被我们看到，导播刚刚也看到了吧？他没有看到啦。他没有看到。导播是一直没 Q 到，没带到，没带到。哇，那导播不好，你是骂导播了？我没有骂导播。接下来要迎战的绝对是新妹。